者罗子欣台北报道，新人女团 Wave Sugar 为甜女孩金受邀到垦丁春宴音乐季演出，难得能享受充满电音海滩的阳光海岛氛围。三人魅力唱跳《爱丽丝》《玫瑰玫瑰》等歌曲，更加马翻唱831的东区东区嗨翻观众，掀起现场高潮。三人也趁空档穿着比基尼下海戏水，在碧海蓝天下狂拍美照。不过被问到是否敢挑战罗勇，丫丫说，像我这么害羞的人可能一辈子都不会做，我也不会游泳。娃娃则无厘头表示，比基尼与下海是一定要的，只是实在太怕晒黑了，所以罗勇就先算了，不讲那仅存一小部分白的皮肤也晒黑。艾伯则是有条件，除非只有我们三个人在。他们也分享在 KTV 酒醉的趣事，牙牙曾一边唱歌一边劈腿，艾波差点把麦克风带回家，娃娃则是以醉倒在沙发上，但听到现场放起蔡依林的大艺术家，立刻爬起来跳舞，自嘲是职业病发作。维田女孩经到垦丁参加春宴音乐季，趁空档下海戏水，比基尼剑客绝顶创意提供维田女孩辣秀比基尼戏水，但据罗勇怕身体仅存的白皮肤晒黑，绝顶创意提供。